好，我们继续啊。你看，我们说啊，你看基数的量远远超过什么偶数的量啊？特别是这种质数，对吧？大家很多人呢，哎，都绝对不会，别人不会写，是吧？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什么？哎，你一定要注意，驴也这么想，对吧？你要比驴聪明一点，那你这还是挺不容易的，你知道吗？好，那我再问你啊，哎，如果我们第一次玩好以后，我们假设啊，今天的结果是这样啊。那么，如果第二次再接着玩的话，会怎么样？那很多人是不是往后面写去了？那肯定往后面写去了嘛，对吧？所以你看，我在2006年的时候呢，曾经让同学们啊，第一次玩好以后，然后我第二周上课的时候呢，让他们大家来玩第二遍。第一遍的结果我这里没有了，很遗憾啊。那我记得是结果是38。最小的没有重复的，第一次是38，那么第一次38，啊，那第二次呢？大家都往后面写了吧？好，那么往后面写以后呢，怎么样？哎，那么第二次是65，看到没有？65是最小的没有重复的，因为大家都往后面写了嘛。哎，所以呢，最小的没有重复的数明显就变大了啊。这是第二次结果。那我再问你啊，哎，如果再玩一次，第三次接着玩的话会怎么样？是不是还会往后面写？那因为第二次是65嘛，对吧？所以第三次大家就接着往后面写。好，那么大家都接着往后面写的话怎么样？前面是不是空出来了？对，就空出来了。你看啊，这第三次结果，看到没有？哎，第三次最有意思的呢，是重复的最多的，竟然是61呢。有十几个人写61，哎，那显然跟第二次有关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是65嘛，这第三次你看61是最多的啊。然后大家再往后面写，你看八是重复的，那没有人重复的，就只有一个人写的，前面空出来了。而且大家还看到是什么现象？你注意看啊，你看第二次看到没有？你看10以上的重复的比较多的数字还是很多的吧？就是它还是比较集中的吧，分布对吧？那么第三次有没有分散起来？被分散了，对，分散说明什么？分散说明大家想的越来越一样了，还越来越不一样了，越来越不一样了嘛，就分散了嘛，对吧？好，这是第三次结果啊。好，对，还有第四次，啊，第四次再写的话，是不是有人又往前面写了？那因为第三次是八嘛，那么第四次又往前面写了，对吧？那么第四次，大家有些人就往前面写，但有的人还是往后面写啊，有的人往中间写，对吧？哎，你看第四次，那是哦，是63，啊，63，对吧？那么你看前面又多起来了吧，对不对？但是感觉还是蛮分散的嘛，是不是比较分散的？还是比较分散的。好，那么那你想，如果再玩的话，那么是不是有的人又往后面写了？但有的人还是往前面写，对吧？所以那你想，就写到后来。是越平均越分散还是越集中？肯定会越来越分散吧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再问你啊，如果让我们100个人一直玩个100次的话，会怎么样？我相信一定会把大家玩疯掉的，你知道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就是玩了100次以后，是不是就随机分布了？哎，我们终于达到疯子的水平了，对吧？100个疯子一上来就随机分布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是玩了100次，终于随机分布了，你知道吧？要玩到疯子的水平也不容易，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哎，好了，我再问你啊，如果这个结果是随机分布的时候，那你说你应该怎么写？那就随便写了，写一二三四五和6、7、8、9、10是一样的吧？因为这个结果是随机分布的嘛，对吧？如果随机分布的话，你再怎么想也没用了，对吧？那就随便写好了。告诉什么道理？如果彩票中奖的号码是随机分布的话，那你自己选号和机打的结果怎么样？是一样的，对吧？哎，你想一个晚上，对吧？总算把这个号码写好了，对吧？什么选好了，其实跟那个机打的结果是一样的。一个晚上的这个时间怎么样？全浪费了。对吧？也就是说，当这个结果是随机分布的时候，你想1个小时和人家想2分钟或者想2秒钟是一样的。他最后靠什么来胜出的？一定是靠运气来胜出的，对吧？
哎，所以呀、啊，如果一个市场是有效率的，或者充分竞争的，对吧？那你就很难获得一个平均利润以上的水平的利润。你看，哎，就是刘易斯啊，他为所罗门公司赚很多钱，那他后来有本书叫《说谎者的扑克牌》，啊，那么他就写到呢，他说那些掌握最充分信息的股票市场经纪人和分析师，他们在市场上选股的成绩，并不比那些猴子从帽子里面抓个名字，或者把《华尔街日报》啊钉在墙上，叭叭叭扔飞镖的选择股方法来得更好。这恰恰说明什么？这恰恰说明这个市场是什么？是充分竞争的，是有效率的，知道吧？哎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如果这个市场是有效率的，我们叫有效市场假设啊。曾经有人还因此研究这个南诺贝尔经济学奖，是吧？就是说，如果它这个市场是充分竞争的、有效率的，是吧？那你研究了那么多的那些分析师、经纪人呢，跟个猴子的结果是差不多，对吧？哎，就是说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你再怎么努力怎么样，好像也没什么成效，对吧？就像你整天去研究这个彩票，这个选什么号，最后跟机器是一样的，对吧？这就告诉我们什么道理？如果这个市场充分竞争，你就很难获得暴利，对吧？哎，所以我说你要，我经常跟大家讲，就是我们以后去创业的话，怎么样？不要在一个充分竞争的市场里面去追求成功，对吧？你再怎么努力，也就获得了平均的利润水平，对吧？哎，就像我们说，有人整天去研究怎么买彩票，怎么买。研究了半天，跟那个傻瓜买的结果是一样的，跟那机器选的结果是一样的，对吧？因为那个市场是充分竞争的，对吧？咱们越是没有门槛的，有门槛越低的市场，越容易进入的市场，怎么样？所以竞争往往是越充分的，那么它的利润水平怎么样？总是越低的，你知道吧？哎，就像我们说，以后我们要选专业，要尽可能选那些什么？别人难以模仿的专业，是吧？别人很难学的专业，是吧？那么这样的话怎么样？哎，比方说学医，我们说以前对吧？啊，当医生很难，啊，学当律师很难，啊，这个门槛很高。那一旦进去以后怎么样？他的收益就比什么？比那个比一般要高，对吧？因为人家很难去模仿，很难去跟你什么？来竞争，对吧？所以。所以我为什么跟大家说你不要去买彩票？因为你买彩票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你这么多年的书都白读了。因为你买彩票，你要跟谁去竞争？跟那个文盲去竞争，你知道吧？就是一个文盲他买彩票和你去买彩票，你们的中奖概率怎么样？是一样的，都是拼人品，你知道吧？对不对？就你发现人品还没他好，对吧？你看多郁闷啊，对不对？就说明这些书怎么样？白读了，对吧？哎，所以这告诉什么道理呢？对吧？就是我们啊，在进行跟别人竞争的时候也好，对吧？就你要搞清楚，对吧？到底跟谁去竞争，跟什么样的去竞争，对吧？哎，这是我们刚才我们讲的，就是对手是谁是很要紧的。好，我们这个已经算出来结果了吧？我们刚才怎么预测的？是什么？首先大的范围是50到什么30之间，小的范围是什么？40到什么20之间的一个什么数？偶数，对吧？那今天的结果，那到底是不是这样呢？我们看结果啊，偶数吧，来，好，我们看一下啊。好，我抱歉啊。啊，怎么这么快就开始鼓掌了？我发现呢，哎，这个范围呢倒是超过了啊，哎，超过这个范围了，对吧？是20以下还是24以下？24以下，哎，应该是啊，40以上，啊，40以上说明什么呀？就是这个越小的没有冲突，越往后面怎么样？说明我们的整体智商水平是越高的，你知道吗？那是啊，因为说明前面怎么样就分散了嘛，对吧？就没有特别集中嘛，啊，我们是40以上啊。
哎，我们四色以上啊，但是呢，哎，我们是四色到五色之间，你在这个范围里面啊，就是吧？哎，是一个什么数呢？是一个偶数，四十四，对吧？哎，你看四十四，啊，这么不吉利的数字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哦，还会有人写是吧？对，是吧？哎，好，啊，叫做入啊，什么乘什么超一是吧？是不是乘超一啊？哎，举手试一下，哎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好，哎，哎呀，我发现啊，这个结果跟这个名字也有关系，你看超一对吧？对不对啊？超一流的对吧？啊，很好。好，通过刚才的游戏啊，哎，我们哎分析了啊，来看啊，所以还有个什么道理呢？我们接着讲啊，就是我们在博弈的时候，你要选对市场，选对你的对手，比选对你的策略还要重要，你知道吧？哎，就你要搞清楚你到底跟谁去博弈，是吧？你跟文盲去博弈，那就是拼人品，对不对？对吧？你到底跟谁去博弈？选对市场，是吧？就像前些年，我们普通老百姓有两个市场可以去参与吧，一个市场什么？比方你有钱了，一个是买股票，叫我们叫股市，对吧？股市啊，还有一个呢是炒房，叫房市，对不对？是吧？好了，那你说，你看同样是去炒股和炒房的人，是吧？结果一样不一样？很不一样。你看怎么不一样？我们现在都是 去炒房的人，是吧？比方说十年前或者两千年的时候，我们紫金港校区边的房价多少？可能也就1200块钱，是吧？是吧？1000平米啊，1000多一点，是吧？肯定不到2000。好，那现在呢？2万多，剩将近3万了，是吧？涨了10多倍吧。这炒房基本上人人都赚钱了，特别是早的那些人，是吧？早期那些去炒房的都赚钱了吧？那涨了10倍以上。那炒股呢？2000年或者2001年的时候，上证指数2245点最高啊。现在呢，好像也是这个点数吧，基本上差不多吧，也是这个点数吧，对吧？哎，所以你看10多年的上涨幅度是个零嘛，所以一个正。